开国大将，终身担任海军总司令。主席发话，任何人都不可以动他。新中国成立之后，1955年解放军举行授衔仪式，众多战功赫赫的将领被授予将军军衔，而大将和元帅军衔则寥寥无几。在解放军600多万大军中，仅有10位元帅和10位大将，萧劲光将军就是10位大将之一。建国之后一直担任海军总司令，深受信任和器重。主席曾经还专门发话，谁都不可以动他。萧劲光将军的人生非常精彩。1903年出生于湖南长沙，年仅18岁前往苏联留学，一年后加入中国共产党。北伐战争爆发以后，萧劲光回国参战，蒋介石叛变革命之后，萧劲光再一次去往苏联军校学习，学成归国之后，他参加红军反围剿作战，跟随中央红军走完了艰难的25000里长征路，在后来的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中为国家立下汗马功劳。1955年授衔仪式，萧劲光被授予大将军衔，全面负责中国海军建设，并且一干就是几十年，这在解放军历史上都是非常罕见的。萧劲光凭借非凡的才能，为军队建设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深得主席的器重。土地革命战争时期，萧劲光率军驻守黎川，而指挥国民党顽军进攻的将领则是周浑元，是国民党军队赫赫有名的战将，还参加过北伐战争。由于敌我双方实力差距巨大，红军战士虽然浴血奋战，但最终还是因为寡不敌众而丢失了黎川。事后朱祁亲自出面安慰他，并且让他担任红七军团的政委，重新夺回黎川。但由于战局突变，国民党顽军增兵到来，并且还有坦克主战，导致未能达到战略目的。萧劲光被处罚时，主席亲自出面表示谁都不可以动他，最后被调到红军大学任职。新中国成立之后，萧劲光被授予大将军衔，并且被命令组建中国海军，当时被人戏称为旱鸭子海军司令。1950年1月12日，萧劲光正式成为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总司令，全国海军必须无条件服从。为了建设一支强大的解放军海军部队，萧劲光克服重重困难，在很短时间就取得了初步成绩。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，萧劲光为海军建设付出了全部的心血，是中国唯一的终身海军总司令。萧劲光将军晚年因为癌症身体非常虚弱，在生命最后98天里迸发出的战斗意志让人敬佩。他一生不怕反动派，打败了日本侵略者，创造了海军的奇迹，如今又和病魔抗争，从没有屈服过。这位被主席发话谁都不可以动他的将军，在1989年3月29日离开了人世，享年86岁。